我不是什么奇迹的缔造者，我只不过是潜力考生的搬运工。骗子！雷老师也算是网红教育界的初代 OG 了，可惜了。我之前说过，我做老师了，是我先食言了。你们都清楚自己来十一班的原因。 想要改变现状呢，就只能独霸大。不过还好，全星州最疯的几个疯子都在这间教室了。这个游戏很不公平。想要生存下去，就必须战胜自己的天敌。 是一班那几个孩子，积蓄留得太久了。雷鸣那种丧心病狂的输出，正是他们所需要的。未来的一年里面，你们还会经历更多的失败，更多的空欢喜。嗯、但是没关系，相信我，我不会让你输的。骗子。